小姐，这个是快充吗？没有，他们哎，他有快充吗？有。这个是快充吗？对，它是台式的。这输出的话是两安培吗？对。嗯。这个要充多久？怎么样看它充充会充满？那我没有很彻底的实验过。对，不好意思。156。这边200点一兆。好。可以给我一个袋子装吗？谢谢。充电线，没看到。谢谢。像这种有那个闪电符号的话，就是快充嘛。就安培数，像一 A 就普通充，二 A 就快充的意思。那我知道，谢谢哦。谢谢。他说我叫什么？在这里。在这里。别讲重点。